2020开运陪你守护全家再升级，天气越来越冷了，哇，这冬天的感觉大家开始有点发抖啊，手脚冰冷等等。冬令进补，大家想到食补是最好的来打底的方法哦。那么冬补到底怎么补呢？过去可能是姜母鸭、羊肉炉，哎，今天我们告诉你一个更好的选择，就是生猛鱼鲜。而且你知道吗？淡水鱼专家说啊，很好，很适合补，比深海鱼来得好。到底好在哪里呢？它可以补气，还有这个补血祛湿跟补脾等等。到底跟这个猪肉啦、鸭肉还有羊肉它的好处有提升了多少？我们今天请到来宾包括了中医师廖婉容，大家好；营养师谢怡芳，大家好；鱼达人李佳亮，大家好；国运御厨雷义宗。 大家好，大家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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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家
它就一定不够，所以就会想办法说哦，远方山上的什么药材，哦，然后野生动物晒干也要拿回来，那甚至海里面的东西通通要拿来，可能就是补充微量元素、蛋白质。嗯哼，哦，我想这个概念是。吃补的概念可能有占了一大部分。哇，所以从福建以前的概念，还有台湾原本在冬令食补当中就是用淡水鱼咯。对 ，OK， 對對對。那到底淡水鱼啊，很多人好奇了，它跟我们常吃的羊肉大家说很补嘛，对不对？还有鸭肉等等、猪肉等等，到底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它为什么特别好吗？其实，鱼的蛋白质跟其他羊肉呢，跟猪肉蛋白质最大不同就是说，鱼的蛋白质消化吸收率很好，好，跟其他就是说等于是吸收率更好之外呢。最近比较多的研究就是鱼里面有很多氨基酸，可是两个氨基酸结合在一起叫生态键，发觉有些是两个氨基酸或三个氨基酸结合在一起的生态键，现在竟然对我们身体调节免疫力有帮助，所以现在比较新的观念是认为是说为什么要吃鱼呢？对，因为它的生态键的关系可以调节免疫力，而且比较有趣一个研究就是说在他们在欧美他们发觉是说像糖尿病的病人他有肾脏病变，可是这批人呢如果吃鱼的话呢，他肾脏功能可以保留的会比较好一点点，对于肾脏方面，对对对，等于不同的蛋白质，虽然大家说哦，我吃鱼也好，我吃猪肉也好，我吃羊肉也好，都是蛋白质，可是三个蛋白质其实不一样，反而是鱼肉蛋白质是有保护肾脏作用。好，那如果从中医观点来看的话，淡水鱼拿来做冬补到底有哪些好处？是特别适合什么样的人吗？好，其实我们讲这个鱼就淡水鱼、海水鱼一。这是中医的观点来看，一般来说淡水鱼性味是比较偏平性的，所以它比较有补虚，就是滋补气血的作用。但是海水鱼呢，它性味是比较偏凉的。海水鱼比较凉，在深海里面，所以它就是如果说有时候比较上火体质的，有些虚火的话，就比较适合是海水鱼。那我觉得其实鱼类进补啊，我觉得有个跟其他肉类最不一样的地方，就是鱼类它其实有滋补强壮之外，它还有一个祛湿利水的功效。因为其实以前，当然以前的人因为营养不良，所以以前比较需要，你看其实气血虚弱以前比较多，因为以前营养不良，加上我们以前人其实工作都是比较需要劳动体力，所以气血虚弱人比较多，所以大部分冬令进补我们会用姜母鸭、羊肉炉，或是这些都是比较，因为说实在的这些肉类以补养的气血来说，一定就跟羊肉啊、鸡肉，其实它们的功效都比鱼肉好。可是鱼肉有一个非常特殊的功效是其他肉类没有的，就是它有一个祛湿利水的功效。祛湿利水的功效，可是我觉得现代人很适合。为什么？其实我们现代人喜欢吃一些冰品、寒冷的东西，重口味的食物，喜欢喝酒，然后加上我们又经常久坐少动，所以其实现代水肿体质的人很多。哇，所以有接下来症状的人特别适合吃我们的。淡水鱼来食补，其实真的，你看看检测一下这些现象，你是不是有？比如说，你很容易下半身肿胀，你午后呢，就到了中午、傍晚之后，你的小腿、足踝会比较发胀，所以你觉得好像奇怪，穿鞋子变得比较紧。对，好，那这个就是属于有水肿体质，或是你觉得你的四肢关节常常有沉重肿胀的感觉，好，甚至你觉得头像昏昏沉沉的，好像有湿毛巾裹在头上，你会觉得整个人很疲倦，很累，对不对？很累、很重的感觉
那排便呢，你的大便是比较软黏，很像烂泥巴一样，感觉排不干净。所以观众朋友如果有这些症状，也代表是比较湿的体质。就女生的话，白带比较多啦，皮肤容易长湿疹、汗疱疹。你会发现，其实现代人这类体质人真的还是比较多。所以其实这类体质人用鱼类进补是比用其他肉类进补是更好的。好，那如果说以淡水鱼来讲的话，哎，这三种让大家来看一下，包括了像鲈鳗。这个很补哦，然后还有像白鳗跟黄鳝鱼等等。雷师傅，你觉得这个淡水鱼这些被认为可以拿来补的鱼有什么样的特性？好，其实呢，这三种鱼呢，除了白鳗鱼跟黄鳝鱼之外呢，像鲈鳗鱼哈，它算是比较凶猛的鱼，哦，也做派，所以叫鲈魔啦。对，鲈魔。对，那其实呢，我们以前在进补有一个观念，就是说，哇，其实在我们这个河里面呢。越凶猛的这个淡水鱼啊，好像越补，因为它活动力很强，活动力很强，对，所以呢，我爸爸那时候在抓鱼，抓这个淡水鱼的时候，钓淡水鱼的时候，他说，哦，这熊派，这熊鹤，哦，对，老和您家还是一家给家，都有，对，都吃下去会砰砰叫，对，对，他们都这样有这样的一个概念啦。而且这三种鱼啊，它们有一些共同的特性，从外观上就跟一般我们看到的鱼不一样，哎。一般讲说是没有鳞的，就闽南话俗称是没有鳞的，它外面黏液很多。哦，咻咻咕咕的呢。那个黏液就是蛋白质。所以它本身就可以分泌出很多蛋白质。然后它在水里面都是吃别的小鱼，就讲活动性要很好，就像草原上的狮子老虎一样，很会追人家。追人家把它吃掉，又把那些鱼虾的养分放在自己的身体里面。所以呢。闽南人就是台湾人，他们从福建带过来的观念就是说，有这五种鱼，就是鳗鱼两种，一个是鲈鳗大的哦胖的那一种，一种白鳗，对对对，然后一个黄鳝，然后再来是鲶鱼跟那个土鳝，嘿，他们就把这五种鱼合称叫做无鳞的五虎将。五虎将哦，就在水里头，然后而且没有鳞片的五虎将，哇，原来外面那个熊熊的，就是它的蛋白质之一。所以，我们今天要介绍的主角，大家刚看到了鳗鱼。我们今天特别把活鳗带到现场哦。鳗鱼的特性，它的特性到底是什么？还有，你们小时候有没有抓过鳗鱼，或者是家里头用鳗鱼捕过？有，像我爸爸以前啊，就是抓那个鳗鱼回来哈，通常他都会用很简单的方式，就买那个烧酒鸡的那个药包。就来把它炖煮，不然的话就是会炖煮那个饲物。那以前我的观念就觉得说啊，饲物好像是女生在吃的，都不太敢吃，都是我妈妈在吃。后来我爸爸说那个是没有关系啦，可以吃啦。对，所以吃一次皮肤才会那么好的感觉。哎呦，所以人家养也美容啊，是有道理吗？应该是有它的道理，因为其实鳗鱼它的营养其实蛮丰富。其实我小时候我们家里也是有鳗鱼啊，因为那个时候就是刚好台湾在养鳗的时候嘛，所以呢，因为有因缘际会，那些养鳗人家有送鳗鱼到我们家，我印象中就是一个很大的塑胶袋里面打了氧气。每次那个鳗鱼到了我们家之后，就是我妈妈最恐怖的时候，我们真的开恐怖箱，因为鳗鱼很会跑，你知道？因为我妈每次跟她说，你最好把鳗鱼杀好再送给我们。她说，哎，太太你不知道，我们就是要活的送给你。所以呢，每次活的鳗鱼送到我们家之后呢，我妈就把它放在锅子里面哈，然后倒酒倒下去，把它呛晕。可是呢，鳗鱼通常生命力非常强，她都会把它串出来。那时候呢，就是换我们小孩子去抓那鳗鱼的时候。天啊！所以你说像恐怖箱一样。对对对，小时候。我们就有那种抓鳗鱼的经验，其实非常滑又不好抓，然后我们就看它，就是它在锅子里面的时候呢，我们还有就是说边煮的时候边要把它抓紧，盖紧哦，不然等一下呢，它因为它里面滴滴嘟嘟滴滴嘟嘟，等一下又冲出来了，所以其实是很好玩、很不一样的经验。真的哇，这活动力超强的，所以它不能杀掉啊。对，一定要活的，而且那个一定要带着血炖。我讲一个笑话，我们以前家里要进补哦，几个大男生都要派出一个代表，负责把那个跑出来的鳗鱼去抓。哇！然后大家会讲说，那个鳗鱼跑出来，用湿毛巾把它抓住就好。那事实上，你抓一次没抓住，那个黏液就黏在湿毛巾，你要换一条或换面。那有一次轮到我，那时候在念剑道，手劲很够，我就抓起来。我说这一手就抓起来，一抓扁了吗？对，为什么一抓喷血了？被骂的狗血淋头。所以这样就不补了，不够补。对对对，他们我家长的意思，我妈妈的意思，就是你把那个血弄掉，那个就不补了。那为什么？因为抓的时候不小心抓到他肚子。对，我们这样抓，其实要这样抓，这样抓才是正确的。这样抓，那我就这样一抓，抓到他肚子，就一抓啪嚓喷血了。
啊，就卖骂的狗血淋头。真的，而且除了台湾之外，其实日本用鳗鱼来食补，这是由来已久的。嗯，其实我有段时间住日本哈，那个时候在夏天，我觉得很奇怪哈，为什么夏天到处人家就说土用丑日要吃鳗鱼，到处都在卖鳗鱼，而且那个时候大概就是立秋之前的18天，所以是夏天。我说奇怪，夏天为什么要吃鳗鱼补？日本人其实他们有习惯，就在叫做土用之日，他们叫鳗鱼日那天一定要吃鳗鱼补。它鳗鱼很好玩啊，它鳗鱼有蒲烧鳗，然后还有白烧鳗，有两种不同的鳗鱼。那其实白烧鳗味道也还 OK 啦，两个不同的口感。其实反正因为这个关系，所以其实我到夏天，我还是在。同样在鳗鱼日那一天，我还是会去吃鳗鱼。这个蛮有趣的哦。日本认为说吃了鳗鱼之后就不会中暑了，然后我们认为是在冬天的时候要来补要来吃，这到底是什么原因呢？因为我觉得，因为鳗鱼它其实性味来说它是平性的，所以我觉得它其实在这个时候吃其实是蛮好的。而且我觉得，因为它有祛湿消肿的功效，其实对中暑来说，中暑常是湿热，有时候其实更适合。也就是说，其实好几个季节都适合这个淡水鱼鳗鱼。我们刚刚提到说它不能杀，对不对？那么雷师傅，我们今天这边有一条，哇，跳跳哎哦，跳跳，你要用。酒来对付它，把它灌醉。对，因为其实刚才我们李佳亮老师讲了哦，鳗鱼呢是非常对的哈。像日本的鳗鱼呢，我们把它做蒲烧鳗或白烧鳗，只吃得到它的鲜，不会吃到它的甜。哇，你看我们节目当中这次高粱酒，对，超呛的，我光闻这个味道我就受不了了。你要拿它来对付我们的这一只鳗鱼，对。用酒来灌醉它，灌醉它。好，怎么做呢？因为它不会酒驾哈，所以没关系哈，我们可以。可以这样轻轻松松。你看哦，要抓它，不能抓太用力，不然像抓起来之后呢，把它这样子呢，放进去之后，哇，你看，对，它一直在动的哦，有没有看？哇，活动力非常强，窜出来。好，那现在呢，我们可以呢，先准备一个，准备一个盖子哦，先把盖子。一方准备好再回来抓它。抓出来了。我们小时候就是这种经验，你看要滑起，都滑出来了。雷师傅，加油啊！来，哇，真的活动力很强，真的是。李老师，你要过来帮忙，这个我没办法。可以了，李师傅可以了，这样可以吗？好，我们的毛巾。好，那这个时候我也要来请教一下李老师哦。我们知道鳗鱼这样长长一条嘛，前中后段哪一段最补最好吃？大部分人会觉得，第一补的是头，对，第一补头，第二补的是尾巴，刺很多那个尾巴。哦。啊，中间是小孩子吃的，没什么刺。哎呦，又出来了，还不行。所以你说前面跟后面最补啊？对对。然后尾巴那一部分用炖的才吃得出来，它胶质很多。可是如果我们要拿来做食补的话，那这样那么多刺怎么办啊？又不好吃，不好入口。以前都是老头子在吃的。哎呀，我小时候我也都不吃尾巴啊，家里人也会讲说啊，小孩子不要吃尾巴，被刺噎到就不好。然后后来有小孩了，就自己吃尾巴了，然后就慢慢吃嘛，你就把全部的刺跟骨头放在嘴巴，慢慢嚼，慢慢吸，对，然后把那个胶质都吸掉，刺就一坨这样吐出来。OK， 那前中后段还有这个鳗鱼的营养成分哦。好，我们先讲哈鳗鱼的营养成分，基本上哈肚子的地方大概就是 EPA DHA 含量比较多，因为脂肪含量比较高。其实鳗鱼的营养非常丰富，第一个当然是它的维生素 A 含量非常多，这个 A 还不是贝塔胡萝卜素，是直接维生素 A， 所以它可以对我们的免疫力是有帮助的。另外呢，它里面 EPA 跟 DHA 含量也很丰富，最主要是因为 EPA DHA 含量比较丰富的话，当然是可以预防心血管疾病啊。那再呢，他们因为维生素 B1 含量比较多哈，所以它可以消除疲劳。所以日本人为什么夏天要吃鳗鱼呢？就是因为 B1 含量比较多，所以可以让我们消除疲劳，让比较有体力。所以说，哎，补元气之用就在这里。那再呢，鳗鱼维生素 D 含量很高，所以这个好特别哦。一般我们说维生素 D 晒太阳，没有想到吃鳗鱼里头也会有哎。可是哈，有些人呢，他本身呢晒太阳还是没办法制造维生素 D， 譬如肝肾功能有问题的人。必须要补的话呢，还是吃鳗鱼一样可以补。那老人家呢，有时候晒太阳还来不及补的话呢，其实吃点鳗鱼的话，也可以补充维生素 D， 其实有帮助的。再呢，它里面因为有维生素 A 跟 D， 所以它有防癌的效果。当然呢，为什么日本人很喜欢吃鳗鱼，就是因为它有美肤的功能。那美肤的功能跟它的营养素特别有关系，譬如说它维生素 B1 啦、B2 啦、B6 啦、B12 啦，最主要是维生素 E 含量非常丰富。
所以对女生而言的话呢，又有蛋白质，又有维生素 E， 又有 DHA， 又有 EPA， 又有维生素 B 群的话，这么棒，是美肤的作用了。所以日本人很多女生很喜欢吃鳗鱼，让自己变漂亮。变漂亮是，但日本人吃鳗鱼是有学问哦。他又认为有两样东西可以帮鳗鱼加分。好，等一下广告之后告诉大家是哪两样东西。我们花了好久的时间，终于把鳗鱼给灌醉了。灌醉了，哇，你把人家灌醉了，你接下来要对人家怎么样？好的，处理它。好，广告之后来看到底要做成什么样的料理呢？那么在东埔加什么样的料理是比较好的？另外，鳗鱼在农民历上，你应该有注意到，它跟某一些食物是相克哦。相克的，对。哎，那到底吃了会不会怎么样呢？马上告诉你。进补跟你想的不一样哦，吃淡水鱼就对了。那么有五种鱼呢，它被称作是没有鳞片的五虎将，其中之一，哎，就是我们刚看到它，哇，跳跳的，乱跳的鳗鱼，白鳗，把它灌醉之后，你现在要怎么处理？要把它处理它，就是呢，要把它做一个进补的一个料理。嗯，当然中医师呢会有一些滋补的概念的，但是就以我们专业料理人来讲，就是叫味觉概念。味觉概念呢，可能就是说我们很多的中药材，对，到很多不一样的味道。我们今天呢，都全部把它入到锅子里面去。哦，对，首先呢，我今天呢，又准备了一个老姜了啊。它这老姜呢，我们就把它切成呢片状。嗯，你今天准备的药材是十全，十全大补的药材，对，十全的药材。那十全的药材呢，其实呢，它炖煮起来的香味其实非常浓郁的啊。那个其实我觉得还不错哦，因为其实刚刚讲那个鳗鱼，它性味是比较平性的哈，平性，所以一般来说一般的体质都可以。好，它滋补我们鳗鱼哦，其实有一个他说它是水中人参的称谓哈，水中人参厉害，所以人参是补气的，所以其实表示说它补气的功效是非常好。所以一般我们在搭配上，我们可以选用一些比较补气，像大家熟知的黄芪，然后再加上像。再加上一些中药材里面的四君子汤，就是有人参、好白术、茯苓跟甘草。那因为人参它比较补一点，所以有些人体质不适合的话，我们可以换成比较平价的党参。好，那另外除了补气之外，我们还可以加点补血的，因为这个补血的功效它比较弱了一点，所以我们可以加一些四物里面的当归啊、熟地、川穹哈，然后白芍。另外我们还可以加点枸杞或者是红枣，其实这些都是一起放在料理里面。那我刚刚说因为它适合平性体质，可是如果你的体质说，哎，我比较虚寒怕冷，我还可以再加点肉桂啊、老姜。那我比较燥热的话，我才可以放点像是麦冬啦这些玉竹，可以去平和它的药性。对，像刚刚特别用了老姜，老姜，对，然后还有葱跟麻油，所以这个也都是把它温热，更加的温热起来。对，好，那这个鳗鱼处理的部分，那我们其实在鳗鱼在处理哦，因为我们刚才有讲说要整只入菜，那内脏不拿掉哦。内脏，其实有时候内脏要把它拿掉哦，不一定说内脏都不拿掉。那像这个内脏拿掉之后呢，但是呢我们的血哈，让镜头看一下呢，我们的血呢都还留住，这血都还留住，这血和肉这里面的血，对，全部都还留住，代表它的那个滋补效果的一些元素哦，我们都还是一样把它留住了哈。那其实呢我们在鳗鱼在处理的时候呢，整只入菜的时候有一个重点，重点在处理的时候呢，斜切面切了之后呢，到骨头这边有听到一个骨头咔的声音，就把它呢停住了，到时候就停住就好，然后一段一段的。哦，所以不要切断它。不要切断它，对，我们。这道理是什么？道理的话，就是等一下我们在炖煮的时候呢，整个肉、整个骨头里面的纤维呢，全部都会让它全部呢炖煮出来。哦，了解。而且呢，它的形状会比较漂亮。嗯哼，那是要吃的时候再把它分段。其实呢，我们在吃的时候用夹，用那个筷子呢，稍微把它夹一下呢。它 就可以了。对，好，那我们就这样子呢，把它切成这样，整条呢，就像这样子，很漂亮。还好你没有把它当花枝切。对，那我们就是把它入锅的时候呢，整只呢把它盘在我们的这个锅子里面，一整个呢就是把它做给它盘在里面。现在是干煎呢？干煎的，对，用干煎的方式呢，稍微把它入一下我们的这个味道，让它入进去。那入进去之后呢，我们当然还要放一个东西叫鸡爪。鸡爪。对。为什么？其实呢，我们把它放鸡爪在我们中间里面呢，除了有我们这个鳗鱼的胶质跟蛋白质还有营养元素之外呢，我们放一点我们的这个鸡爪呢，来提升它这个整个汤汁的浓郁感。所以呢，我们现在把我们的整个鸡爪，哇，这就是美感哦。对，美感，把它放进去我们的这个
锅子里面。嗯，好，那现在把它放进去之后呢，我现在有炖煮了一锅，先熬煮一锅呢。十全，对，十全药材的一些汤汁。所以基本上，如果观众朋友要熬，也是在旁边用一锅熬。对，先把它熬起来，因为呢，把中药材直接入锅一起炖煮的话，其实会把中药材的一些十全的苦味呢，煮到我们的这个鱼里面，太可惜了。好，那我们现在呢，慢慢的呢，将我们的这个呢中药材呢，啊舀进去。香哦，对。一凤，你们小时候有放鸡爪吗？我们是没有，就整只这样炖。所以你看，这个料理人的秘诀就是不一样。对，他比较厉害一点点，比我妈妈做的比较厉害。只是我妈每次炖的时候，就直接把高粱酒倒进去，然后再把药材倒进去之后呢，那鳗鱼都会冲出来，因为预热的时候它又活了。后来我们家就发明用厚的塑胶袋把鳗装进去，然后把酒倒进去，把橡皮筋绑起来，然后让它摇摇摇摇丢旁边，嘿，半个钟头以后大概一定挂了，真的一定昏倒。可是其实除了用灌醉之外，雷师傅，像螃蟹有人会冰到冷冻室让它冻昏，这可以用同样的概念吗？其实呢，它是把它放进去冷冻库里面呢，或是说用冰块，它会有一种冬眠的感觉，就是呢会变成了就是用活动力比较差，活动力会比较差，对，用这样的方式就比较 OK。好，那现在呢，我们在现场在煮这个鳗鱼的时候呢，要记得我们在煮呢是炖煮料理，不是在煮鳗鱼汤，所以呢，我们通常的料呢就是1:2，二是呢要汁汤汁的部分 ，OK， 那一呢就是我们的这一个鳗鱼的部分，嗯，哦，那炖煮起来呢，它的味道呢会比较浑厚跟浓郁一点，嗯，那现在呢我们要先加一点调味料，就是。首先呢，我们要加一点米酒哈，那米酒呢，先把它放一点下去提味。其实我刚刚在煮这个药汁的时候呢，药汁里面就已经有放米酒，而且我们的这个药汁哦，有一个诀窍，就是呢，这药材呢，我在前几天呢，会先把它泡米酒，先用米酒把它泡开，再下去把它炖煮这个十全的这个药汁出来。对，好，那我们现在呢，有准备了冰糖，把它撒一点就好了。哦，还要加点糖。对，加一点糖。就在炖煮之前还没有盖锅的时候，对，但是盐巴我们先不要加，好，盐巴要起锅的时候再加，嗯，好，那我们现在呢盖起锅盖，大概要煮多久？我们这个呢其实呢大概都要30-40分钟，哦，因为这只呢鳗鱼它是算比较大只一点，30-40分钟的这个感觉呢是会把我们的这个味道整个煮进去 ，OK， 然后让我们的这个鳗鱼呢更柔软一点。好，我们现在就同步的，因为我们这就是一个家的概念，哎，雷师傅就交给你了，我们待会就好料可以吃了。刚刚提到这个中药材的部分啊，雷师傅说先用米酒来泡，它可以让药性更好吗？对，没错，就是用酒泡的话，可以让药材里面药材的成分更容易释放出来，对，所以先泡过之后再来煮，那当然效果就更好了。好，还有广告之前，一凤有特别提到日本人吃鳗鱼的时候要加两样东西，更加对，一个叫做柠檬汁，那补充维生素 C。尤其女生的话呢，当然是鳗鱼里面有E的话，再加 C 的话，两个加在一起的话，抗氧化成分最高。那刚好柠檬呢又可以去腥，可以让我们的鳗鱼味道更美味。那第二个呢，日本人是说我们吃鳗鱼一定要加高丽菜丝。那高丽菜丝他们认为是可以补充膳食纤维，可是呢，我认为高丽菜丝除了补充膳食纤维之外呢，高丽菜丝另外还有一个重要的就是它里面有异硫氰酸盐，这些呢也能够帮助我们一些肝脏做解毒的功能，而且可以预防乳癌。那事实上哈，在日本他们吃鳗鱼饭有一样东西我觉得非常好，那个叫三椒粉。我觉得那个三椒粉是最得分，因为一定要撒上三椒粉哦，那个鳗鱼饭哈那味道才是第一名。所以下次大家撒上三椒粉，然后挤上一点柠檬汁，对，让它的营养三椒粉台湾其实也有，台湾有出产珊瑚礁，大概叫马告，有没有？有一个名字，然后那个三椒粉就是它的根。原来如此，那个来炖羊肉、炖三枪肉都是很好的，原住民也都有用这个吃。OK， 所以你看到鳗鱼，不管是台湾跟日本都在吃。问题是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注意到，农民历啊，你去翻一下，后面哎很多是跟鳗鱼有关的，所以当然要帮观众朋友来问一下喽。首先，如果说是鳗鱼加上醋，说是会中毒啊。然后这边有一个很像的，鳗鱼加上梅干，就是干的梅子啦，也说会中毒啊，这有道理吗？其实话，这个有关料理部分哈，我可能还是要问雷师傅。可是以中医的观点来说，其实食物相克，就是因为它
有一个很重要的原理，就是因为古代的食物是保存不易的，所以尤其是这种海鲜类的，因为海鲜类它的水分含量多，它比一些肉类更容易受到就是病毒的感染，所以其实就是它比较容易腐败，所以你会发现农民历上很多都是肉类、内脏类跟鱼类都是什么相克，所以其实这个部分就是我觉得跟以前没有冰箱其实有很大的关系，所以大家吃了当然会拉肚子之类的，会不舒服。对，其实呢，在日本料理来讲哦，鳗鱼呢，有搭，譬如说有搭梅干，是那个梅干干露煮，就是用鳗鱼跟梅干。哦，所以没事啦，没事啊，对啊。那像我们那个西湖鳝鱼啊，还是醋溜鳗鱼啊，也是加醋啊，吃下去煮，所以也没事，没事。所以这两个是没事的，如果加上醋加上梅干，基本上是没关系的，大家不用太紧张。那中间这个嘞，中间这个呢，鳗鱼跟牛肝放在一块，我先请教一下中医师哦。对，这三个字，好，风耶咸，对，蛮难念，不知道什么意思、啊。它这有点像中风啊，开始流口水了，有点是中毒的症状。那其实哈，我们知道牛肝里面是维生素 A 含量很高，鳗鱼有维生素 A， 但是维生素 A 过量会中毒。我们知道，如果说我们今天吃牛肝，大概像这样一碗的话呢，可能一天需要量大概应该有四倍那么多。可是四倍的话呢，很可能会引起维生素 A 过多的中毒。过去曾经有案例哈，国外有个案例，譬如说吃鳕鱼肝，甚至是有些人哈爱吃到北极熊的熊肝，然后变成中毒。而且很多人自己吞那个维生素 A 也中毒。也对，那个非常。危险的。那维生素 A 中毒的症状是什么呢？会头晕、恶心、想吐。那其实跟这个症状其实是有点像的。那慢性中毒还会掉头发，有些肝脏还会坏掉。所以是维生素 A 的东西不能乱吃，不要认为它补就乱吃。所以特别注意肝脏东西，大家还是要适量，尤其是鱼的肝，要特别适量。因为我们刚刚有提到说，这鳗鱼有这个维生素 A， 然后牛肝维生素 A 有很多，所以这两个加在一起就不行了。这个就真的要打。可是很多人补就是会搞不清楚状况乱补，哎，补过头了，像维生素 A 一大堆问题来了。所以以中医的观点来看，其实还要来看体质的咯。对，没有错。我们其实看，因为一般人大家觉得冬令都是温补嘛，那其实我们补不是只有温补，还有平补跟凉补。那当然不同的补它适合体质也不一样。好，如果温补的话，一般是适合虚寒体质。好，虚寒体质，比如说你原因都是你通常是生病，一个大病过后，或是你喜欢吃一些冰品冷饮啊，还有你平常都没有在运动，是属于比较虚寒体质的。银发族会是比较常有虚寒体质，对，比较虚寒体质比较多。Okay， 对，但是这我们讲银发族，它可能已经就是过了女性是要过了更年期之后，因为更年期的时候反而比较是虚火燥热的体质。对，然后另外呢，我们来看平补就是一般的体质。好，我们可以先跳过去讲凉补。好，那凉补的话是燥热体质，其实现代人反而更多燥热体质的话，压力大啦，情绪紧张、焦虑啊，睡眠差，还有长期的熬夜，还有一些我们喜欢吃一些辛辣、炸口、刺激的东西，那时候比较变成那种燥热体质。还有女性在刚讲更年期的时候也是偏燥热性，热潮红嘛。对，所以如果你是生活作息规律啊，有适当的运动跟饮食清淡，这个是就是一般的体质了。对，好，那我们刚讲，如果你是虚寒体质，你的症状会是什么？你可以看到，如果你是通常脸色比较苍白，容易头晕、耳鸣啊，还有一些比较容易倦怠，说话有气无力啊，或是四肢无力、手脚冰冷，那属于虚寒性的体质。那如果你是燥热体质，就你会有些口干舌燥、嘴巴破哈，像牙龈肿胀，还有呢，你很容易长痘痘啦，还有大便比较干硬，容易痔疮出血，这属于偏燥热性的体质。好，那如果以我们刚刚讲的鳗鱼来讲，好了，哪几个体质刚好可以用鳗鱼来补？对，一般来说就是平补哦，因为鳗鱼是平的，可是因为它是平性的，所以其实都可以吧？你看，对，没有，也就是说，如果你是虚寒，我刚刚讲，我们就加一点老姜嘛，加一点就是麻油这些。那如果你是凉补的话，那没有关系，你的菜就多放一点哦。所以对，就可以综合了。哇，你看，所以我们这次介绍鳗鱼多棒，任何体质都可以，只要在小细节稍微注意一下就好了。我们现在雷师傅，你这鳗鱼啊，十全大补，炖鳗鱼煮到什么程度了？让大家看一下，开锅盖让给大家看一下。哇，总要煮大概30分钟嘛。对。哇，你看这个整个呢，我们现在大概煮了十几分钟左右，大概15分钟了。那其实呢，可以看到我们整个鳗鱼哈，这个刚才切的那个切口啊，其实呢它已经有煮入味、煮入色了。好。其实呢，我们再多煮一下，哇，这个鳗鱼呢更好吃，就很棒了。广告之后，我们就快要煮好了。再来第二种明星食补的冬季淡水鱼是什么呢？马上回来。
除了姜母鸭、羊肉炉，还有更多。我们刚刚介绍了鳗鱼，现在还在煮。对，你看现在煮出来，哇，那种时间呢，越煮越久的话，其实它的颜色呢更不一样，呈现出来的感觉呢更棒。对，这只是我们介绍的第一种鱼哟，是鳗鱼。第二种鱼呢，鲤鱼。哎，它在台语有好几种不一样的称法。对，因为种不一样，有一种叫国呆哈，那个民俗的念谣里面最多的。嗯。哦，那个国呆。国呆。一般不。对，有。一般来那个是不拿拿来进补的。嗯。然后鲤，我们一般拿来进补，这个叫斑鲤。这个是客家人比较有。比较重视这个东西，嗯，哎，然后这个鱼呢，我们小时候在内湖大陂这一带钓鱼哈，嗯，啊，你冬天早上去就气温最低的时候，那个水温很低，这个鱼，然后有一点阳光出来，这个鱼会跳起来，哇，跳到草地上晒太阳，晒太阳呢，晒一晒它还会翻面，哇，还有做日光浴啊？对，不是不是，它把自己的体温提高了以后，代谢比较强，游泳比较快，哇塞，所以水底下的小鱼都还在冷的要死动不了的时候，它就下去把人家吃掉，哦，然后当时呢，他们当地的人都会拿那个竹竿哈晒衣服，好像晒衣服竹竿很长，对，前面装一个鱼叉头，等它跳起来晒太阳，就把它，哎，哇，真的是生命力非常强。我们想钓这个鱼啊，他就跟我讲啊，小你那狼丁钓不啊鱼，就是小孩子你们钓不到，那鱼都被我们叉走了。哦，我们来看这段影片，它的生命力真的很强哦。被钓上来之后，你看丢在泥土上，它几乎是用爬的那样，窜窜窜窜窜爬回去之后，哇，要游入河水里面了耶！对，嗯，好，其实呢，像我们这个国呆啦，哇，超厉害的，就像我们这种呆鸭鱼哦，它其实非常厉害。以前我爸爸他都到大甲溪下游那边去钓，钓鳖、钓呆鸭鱼、钓这个鳗鱼都很多。像这个呢，拉起来之后呢，有时候我爸爸把它放到旁边，哎，它来不起，怎么不见了？如果放在桶子里，它会跳出来吗？它会跳出来。哇，那跟我们刚那个鳗鱼很像。很像，对，很像。你那个鱼篓绳子没有绑紧，一样跳出去。一样就跳出来。对。那什么时候跳出去你都不晓得。而且你说有的时候是把它，如果真的要把它丢掉，要丢到一个坑里面。是这样子哦，我们台湾原生种已经很少了。嗯。对。然后现在大部分是看到外面野外环境看到都是外来种。外来哪里来的？就养殖业者引进来，然后养了卖不出去，他就到处乱放。哦，像泰国等等。对对，他是泰国的。那其中有两种，一种是很凶猛的，叫鱼虎。嗯，你那个池塘里面的鲤鱼，他就把那个什么尾巴咬断吃掉，然后另外一半丢在那边，嘴巴还在动。啊，那个已经很少了，因为那个大概16°C就冻死。嗯哼。啊，像画面上看到那一种，英文叫做 snakehead。蛇头鱼就是它头好像蛇一样，很会摆。对啊，那一种很难吃。那个什么，它肚子里面有一种寄生虫。哦。然后寄生虫呢，你把肚子破开，它有一个那种好像发霉的味道跟土的臭味。嗯。听说那个鸟哦，我们有做过试验的，我们把这个鱼钓了以后就不要丢在那个离岸比较远的那个凹坑里面，然后爬不出来。嗯。啊，你一丢老鹰就过来了。嗯。啊，老鹰过来一抓，可能它爪子抓到那个肚子破掉了。嗯。有那个味道出来，然后它就不吃了，连老鹰都不吃。所以如果要用鲤鱼来捕的话，要选清楚，因为它好几种品种。待会雷师傅会告诉大家哦。那像你们家或者客家人吃鲤鱼吃法不太一样。是，其实我小时候妈妈哈，鲤鱼大部分也是这样炖的，可能好像比较没那么大，没那么大尾。对。那我们都是会炖一些，对对，我们都会炖一些药材。比如说最简单的话呢，我们可能会炖一些，譬如说哈，像妈妈会放一些什么当归啦哈，或是放一些很最简单的药材，当归或是人参须啦之类的，或红枣之类的。嗯。所以雷师傅来教我们怎么挑吧。好，其实呢，我们在挑这个鲤鱼的时候呢，很简单，我们的鲤鱼呢。挑这整只的鲤鱼哈，有三个步骤。你看那熊哈，要这样要处理，因为其实鲤鱼啊，现在养殖的反而比野生的好。嗯哼。那为什么我们这样讲好了哈？野生的比较会容易有一种臭土味啊，臭土味。抓回来之后还要放在清水里面呢，养个两三天，味道才不见。那养殖的倒是还好。那我们这个鲤鱼哈，第一个呢一定要杀青。嗯。哦，杀青呢包括它的鳞片，对，然后包括它的一些内脏，一定要拿干净哦。第二个呢，血和肉的部分一定要拿掉。嗯，它跟鳗鱼比较不一样。你刚把鳗鱼的血留下来，这个基本上要拿掉。因为它的血和肉哈，它会比较腥一点，所以你看我们里面呢干干净净的，都完全没有那种血和肉，完全干干净净的。第三个呢，我们等一下呢就要来做一个穿烫的动作。嗯，那穿烫的动作呢，其实穿烫的水哈，
也是一个学问哦。我们呢要把它放一点点我们的一些米酒啦、葱啦，还有姜，要下去把它做一个穿烫。那其实在驴在做处理的时候呢，我们直接呢把它切成呢断切就可以了哦，不需要说像那种日本料理啊都会怎么样去骨留肉。好了，我们刚才有讲过呢，其实呢这样的鱼呢只会鲜不会甜哦，所以呢我们把骨头留下来之后呢，在煮这个料理的时候，鱼呢会鲜，汤会甜，嗯，这样才是最重要的。好，鱼会鲜，汤会甜，哇，感觉就很好吃。是，那我们现在呢，直接呢把它切成一块一块块状，哦，就大块，大块的，多少多少，对，这样子的哈。所以它跟鳗鱼不一样，鳗鱼你刚刚是先用干煎，对，那这个就是直接煮汤就可以了。OK， 對，好，那我们这个尾部哈，其实呢它的胶质呢其实也蛮丰富的。好，那头部的部分呢，大家一定会觉得很难煮哈，因为它头部很硬呢。头部呢，其实我们有一个技巧啊，就是呢稍微把它剁开，我们呢一样的用抹布哦，稍微呢把它摊开之后，那把这个鱼头的部分呢，对半切。李老师，你们家都怎么吃啊？我们家很少吃鲤鱼，那在外面我们钓到的时候，如果是好。水很干净的地方，对，我们大概就是放到那个什么煮火锅，哦，煮火锅也是这样切大块煮火锅，对对对 ，OK， 好，那我们现在将这个鱼头呢，把它切好之后呢，水滚了之后呢，就直接可以呢入锅呢去给它做一个穿烫的动作，烫要烫多久？烫的话我们大概烫30秒左右，哦，30秒就可以了，煮30秒，对 ，OK， 那水滚起来30秒。好，刚刚鳗鱼是用十全嘛，中药的十全。对，那这个鲤鱼，你准备的食材是什么呢？鲤鱼的准备食材呢，其实呢，我准备了一些比较清凉的一些食材啊。我现在准备了一个白的薏仁，薏仁跟红的薏仁。对，那我呢，其实呢，已经有稍微先去把它炖煮过了，煮成呢像这样的煮一锅薏仁汤起来，是红白一起煮成薏仁汤。对，红白一起煮成薏仁汤。煮成薏仁汤之后，等一下我们要用这个薏仁汤啊去煮这个我们的鲤鱼。对，这煮起来的味道其实非常棒的啊。所以不用什么熬蔬菜高汤或什么，就用薏仁汤。用薏仁汤，所以就有一点那种四神汤的概念。好，那我现在呢，先将这个鱼的部分呢。先把它放到旁边去哈。OK， 我们现在已经把它烫好了。现在呢，真的是短短的时间就可以了。短短时间就可以了。我现在把它移到旁边去。好，大家镜头上看到两锅，另一锅砂锅那个就是我们正在煮的鳗鱼。鳗鱼，对，我们呢都没有给它断火过。好，那我们现在呢，直接呢将我们的这个呢，锅子打开之后呢，先将我们的这个薏仁汤放进去。刚说鳗鱼大概要煮个30分钟，那鲤鱼呢？鲤鱼的话，我们大概在20分钟就够了啦。炖煮，炖煮的时间对。OK， 那我们现在将整颗的蒜头，我们现在把火开起来。整颗蒜头不要切，好，就有点像煮那个蒜头鸡那种整颗的蒜头的感觉哦。好，放进去我们的这个锅子里面。好，那接下来呢，红白薏仁呢，我们要先把它加进去了。那你在煮薏仁的时候有没有什么秘诀啊？其实呢，就是要给它盖锅盖焖煮。不然的话，它其实呢是很不容易烂的。要泡吗？要泡，煮多久？其实我们要泡大概4个小时。那煮的部分呢，其实要煮半个小时。OK。对，煮半个小时的话，它其实就会很容易呢，就会柔软了哈。OK， 那你可以呢，其实像我们这个薏仁跟红薏仁的部分呢，可以多放一点没有关系。不知道在营养跟中医上怎么看红白薏仁的好处？我们知道说白薏仁利尿嘛，然后好像美肤是不是？对，没有错。其实我刚刚讲那个鲤鱼有个在中医来说，它的特色就是它其实是补脾去水的功用。所以其实古书中在介绍这种鲤鱼，它一直强调它什么妊娠有水气，就是怀孕的时候水肿，或是你有脚气疥疮，就是一些皮肤病，有什么香港脚啊、汗疱疹啦、湿疹啦，这些很怪的皮肤病，你吃鲤鱼都会有帮助。哇，所以它不只是一般的，所以它还可以有所谓疗效这样子。对对，所以它其实特别在祛湿这块地方，它特别的。着重，所以其然后加上它的性，但是它的性味哦，鲤鱼就是比较偏寒性，所以它在料理上的话，其实我们建议就是多加点像姜啊、葱啊、蒜啊这类的食材，就可以中和它的性味。或者偏寒性的话，刚好刚提到燥热体质的人，对，没有错。所以它其实刚说，因为它是祛湿的，所以在料理上一般我们就会跟一些祛湿的食材做一些搭配。所以刚刚讲这个师傅是用薏仁就很好，因为薏仁祛湿效果等于更加强这锅祛湿效果的功效。我了解。所以这一锅就可以让大家去水肿，对，没错。对，我没有中医师的电话，所以我没有问他。OK， 我知道你想要。没有。OK， 好，我们现在这样的姜片呢，一样的把它放进去了。好。
对，刚好让它因为比较寒的关系，然后再让它温补回来。那接下来我们要放葱白哦，那其实葱白非常棒哦，因为其实呢，葱白感冒的时候听说用你的葱白水或葱白粥都可以。那我们现在将这个葱白呢，再把它剖对半。我们知道在中医来讲的话，葱绿葱白有差，那营养学上有差吗？嗯，其实基本上在营养学方面是差不了多少啦，因为它都是一些含硫化合物，其实帮助肝脏做解毒。不过就是红薏仁跟白薏仁哈，差别在哪里哈？红薏仁的话就是还没有，就是有穿衣服的薏仁，白薏仁就是把衣服脱掉，那等于是等于超薏仁。那超薏仁的话呢，比一般的薏仁营养价值多的话，就是多铁质跟镁。所以呢，女生如果说是希望自己情绪比较稳定啦，或者经前症候群啦，希望排水排比较好的话呢，一定要买台湾本土的超薏仁，就是红薏仁，好，会比较好一点点。哦，它有点像糙米的概念。对对，糙米的概念，对。所以这锅看起来真的是特别为女生做的耶，是的，又可以去湿去水肿，然后刚又提到说经前症候群，经前症候群对有那个肿的时候可以用。那我现在要加的是我们的生山药了啊，生山药呢，我们把它切成滚刀状。山药也对女生很好啊，没错，而且对肠胃好。对，现在山药它把它加进去之后呢，它的味道呢，除了吃到鱼的口感之外，其实可以吃到一点山药的那种柔软的口感，也是非常棒的哦。那我们现在呢，一样的把它放在最上方，就差不多要盖锅盖之前，山药可以加进来。好，那这个呢，跟我们刚刚在煮的那个鳗鱼比较不一样呢，其实呢，它要比较先加那个盐巴，盐巴加进去之后呢，会比较有那个味道呢，去给它做一个。还不用滚就可以加盐巴，对对对。你看这两锅不太一样哦，像鳗鱼的话，它是用十全的中药，对对。然后如果说是这一锅鲤鱼的话呢，它是用比较清淡的口味，所以是完全不一样。完全不一样，你看，哇，这个摄影棚好香哦。好，我们今天健康点零摄影棚两锅同时在煮，我们冬令食补。淡水鱼最好。那么在鲤鱼的部分，它有十八种氨基酸，到底这十八种氨基酸对我们人体有什么样的好处？为什么其他的肉类不太容易有呢？马上告诉你。哇，这鳗鱼煮好了，雷师傅很贴心的把我们都分好了，是，好香哦。对，吃一口肉的感觉，对，先去闻那个味道，很入味啊，很鲜甜。李老师觉得呢？我们以前小时候药材都放太多，很苦，所以你看雷师傅刚煮得非常好，对，药材是另外煮哦，不然会苦掉，会入苦味。我觉得这个鱼肉真的是，因为其实我们一般进补都吃鸡肉哦，那我觉得鸡肉负担很大，这鱼肉吃起来很嫩，而且口感很好。我觉得真的，其实我觉得冬令进补应该来点不一样的。今年就可以来点不一样的。它的肉真的很细，很入味，喝看汤的感觉。哇，甘甘，甘甘，对，是那个甘草吗？是那个我们中药材里面的一些配方。那其实呢？我要起锅之前我有加盐巴跟酒，但是你现在喝出来的酒呢，我有感觉好像很重的那种感觉，对对对，对不对？就没什么酒味，对，而且呢，整个这鳗鱼的味道呢是鲜甜的，哇，对，所以呢，我们在煮，刚刚我们老师有讲过，李老师有讲过，就是说，其实以前哦，小时候我们都把这个中药材啊放在电锅啦，放在炖锅，一起去炖，炖出来哇，就是。苦味，很重，太可惜了，大家都不想吃了。对，太可惜了。所以呢，我们现在正确的炖法呢，炖一锅药汁起来之后呢，再来煮这个鳗鱼呢，其实最好吃。三十分钟，而且其实现在里面如果放凉，应该都是胶质吧？是，没错，又有鸡爪的胶质，鳗鱼的胶质，两个胶质，所以我觉得女生吃完之后可能皮肤就炖炖一点。哎，你刚刚提到说要加高丽菜，对，假设啦，我们不是加生的高丽菜，而是在这一锅里面，如果需要一点蔬菜的话，加高丽菜也是有加分的喽。也是 OK 加分的，因为高丽菜本身是很平啊，本身又不寒又不燥，所以其实加高丽菜其实在药膳当中。是最得分的哇！太棒了，这是雷师傅今天教大家做的鳗鱼十全大补。还有刚我们鲤鱼啊，是我们推荐的第二种鱼嘛，它到底有什么样的营养价值？光是听到它的氨基酸哦，不得了。是啊，当然十八种氨基酸通通都有，但它蛋白质含量非常非常丰富哈，100公克里面有18公克蛋白质，等于是说我们大概只要吃大概像那样一圈的鲤鱼的话呢，其实一天一餐所需要蛋白质都够了，都够啦。那其中它最主要它维生素 B12含量非常丰富，所以对老人家很好。当然它有烟碱素，烟碱素有什么好处呢？可以
以减少一些心血管疾病，哈，可以降低胆固醇，所以对老人家也很好。但也维生素 B2 的话呢，因为老人家比较容易缺乏，所以可以补气。因为 B2 的话，那个加强我们身体的新陈代谢，所以老人家吃完之后呢，会觉得比较有体力。当然有维生素 B6 之后呢，其实也可以预防老人痴呆症。所以基本上，我觉得如果说有些容易感觉情绪比较低落啦，有忧郁啦，甚至是说老人家会觉得是说怕老人痴呆的话呢，或者失智症的话呢，其实平常可以多吃鲤鱼，不过一定要煮熟，要听林老师的话，真的千万不要乱吃。所以我们现在鲤鱼正在煮。那么鲤鱼它有没有特别适合搭配的药材？对，其实我们刚刚讲鲤鱼它很重要的功效就是它有补脾跟祛湿消肿的功效，所以古书特别强调这一点。所以我觉得搭配药材，大家可以强调就是用四神汤。四神汤有山药、芡实、莲子、茯苓、薏仁。那我们有时候其实中药材里面白扁豆是有祛湿的作用。那其实刚刚雷师傅就已经用到了里面的山药、里面的薏仁，其实就已经用到了，所以可以让那个不但是让那个味道更好，而且我觉得祛湿的效果是更棒。可是山药，雷师傅用的是新鲜山药，跟中药里面的山药不一样。对，但是我建议如果煮成药膳来说，其实还是用新鲜山药，吃到山药里面的营养素成分会比用药用山药更好。好，雷师傅让我们看一下现在鲤鱼煮到什么程度。鲤鱼煮的程度呢，让各位看一下哈。哇，其实呢，香味都出来了，飘出来了。大概煮了20分钟。20分钟，对。鲤鱼，所以基本上观众朋友就是像我们刚刚这样如果客人来了，或者你去做事也没关系，我们就关小火嘛。重点是火，对不对？对。两个都是关小火，让它慢慢煮。关小火，慢慢炖，慢慢煮。哇，你看，一凤老师跟中医师雷师傅对你们特别好，很大块。哦，可以试试看喽。来试试看，我们先喝汤头好了。它味道，真的就是薏仁味。薏仁味，对。然后把那个鱼的土味压掉了，把鱼的土味压掉了。这个跟鳗鱼的那个完全不一样，这个就是药膳，然后这个就是可以当平常的鱼汤。然后鱼很新鲜，吃起来肉是脆的。脆的。所以如果是这样的煮法，应该就会喜欢上鲤鱼了。对对对。以前我都不会煮啊，我就钓到小的野生的，丢到露营的时候丢到那个什么大锅菜里面，完全没有什么土味，都没有，那么臭臭，那么臭臭，就冰烟，感觉这鱼吃了会弹牙，所以真的是不一样。你会发现哈，为什么我们今天介绍这两种鱼有共同特性，就是它的活动力非常的好，对不对？其实因为中医一直讲说。活动就是你要活动要气嘛，所以你冬令为什么进补是用这两种鱼，因为它是有补气的功效是最好的。所以一般进补不是用一般的鱼，是用这种活动力很强的鱼。它的鱼肉真的很 Q 但 Q 又不会涩，所以观众朋友可以试试看，去买真正的鲤鱼，不要去买外来种啦或什么的，就可以不用担心了。哇，我们的冬令进补呢，今年又有更多的选择了。这些淡水鱼，尤其刚刚提到了滑溜溜的，它的生命力真的好强，看我们在摄影棚里面已经非常精彩了。那如果说有的人不喜欢那种滑溜溜的口感的话，鲤鱼啦等等的也是另一种选择。还有建议其他的鱼吗？其实呢，很多鱼哦，像刚刚。除了刚刚我们李老师讲的那种五虎将啊，五虎将那五种鱼之外呢，那淡水鱼呢，其实最好的鱼也大概是那五种了。那一般来讲，像我的部分来讲的话，海水的鱼，我就会去挑，比如说像鲨鱼啦，还有那种台语讲的杭阿鱼啦，那都是胶质比较多的一些鱼，我就会挑选那样的海水鱼呢，来做一个进补的一些东西。好，秋冬就让我们今年不太一样，用鱼来取代肉类，它的营养价值高，而且热量是比较低的。健康2.0，希望大家冬天都可以过得暖暖的，而且全家人都很健康。我们下次再见喽，拜拜。